东协十国之中，新加坡位于马六甲海峡的最南端出口，地理位置十分重要。新加坡的人口结构之中，四分之三是华人，但是官方的主要语言以及文字却不是中文。马来语被定为国语，英语是通用的语文。美国是新加坡最大的投资国，在新加坡也设有军事基地，所以新加坡是一个亲美的国家。亲美的新加坡不但没有效法澳洲充当美国围堵中国的急先锋，总理李显龙反而跳出来警告美国，即使美国的副总统亲自到访邀约新加坡围堵中国，但是新加坡只愿意跟美国商讨气候变迁、环保安全等领域，等于摆明了跟美国讲不愿意选边站队。新加坡需要考量国家的现实利益，因为新加坡作为一个岛国，它的经济成长动能就是国际贸易，出口的比重占新加坡 GDP 的两倍，而中国就是新加坡最大的出口市场。亲美不能当饭吃，但是得罪中国，有可能丧失中国这个大市场，新加坡不想冒这个风险。其次，因为新加坡有美国的海军基地，因此中国为了减少对马六甲海峡的依赖，中巴经济走廊启动建设。2015年明确的中巴经济走廊为中心，以瓜达尔港、能源、交通、基础设施、产业合作为重点。瓜达尔港可以通向欧洲跟东非，通过中巴经济走廊，大量的货物或原油可以从中东直接登陆中国的内地，不需要再经过马六甲海峡进入中国。因此，中巴经济走廊的完成，也等于是警告新加坡，不依赖马六甲海峡，中国的货物照样可以畅行东非跟欧洲。面对中美两大强权，李显龙只能平衡的表态。巧合的是，2021年12月，拜登政府举办首届线上民主峰会，跟美国一向友好的新加坡意外的被排除在名单之外。对此，美国的解释是，峰会并非对各国的批判，遗落某些国家也不是华盛顿对两边关系的判决。李显龙先前警告美国不要挑战中国，是否与新加坡意外被遗落在名单之外有因果关系？李显龙心知肚明。泛亚铁路东仁雅段又称为昆明新加坡铁路，1995年马来西亚首相马哈迪在东协的第五届首脑会议上提议修建，由中国的昆明经辽国、泰国、马来西亚到新加坡的国际铁路，之后陆续得到有关国家的赞同，所以称为泛亚铁路。中辽铁路就是泛亚铁路最重要的一部分，由昆明到辽国的首都万象。中辽铁路长度1035公里，设计时速160公里，总投资59亿美元，股权中国占 70%， 辽国占 30%。 以美国为首的部分西方国家以及媒体嘲讽这条铁路是中国一带一路的债务陷阱。世界银行在2020年一份关于中辽铁路的报告中提到，中辽铁路可以为辽国提供连接全球和区域供应链的陆地通道，因此让辽国对于投资者更具吸引力，创造新的就业机会，并加速经济的成长。这一条铁路将中国与东南亚之间现有的大部分经由海上的运输贸易转到陆地。美联社分析认为，中辽铁路有助于中国西南地区与外部市场连接，可能成为连接中国与泰国、越南、缅甸、马来西亚、新加坡未来区域网络中的一环。
辽国的领导人表示，希望透过这条铁路更好地与中国欧洲市场相连，为辽国的经济注入活力。对北京而言，中辽铁路的开通不仅可以把云南纳入东南亚的经济体，还可以把东南亚地区拉入中国的发展轨道。面对中国日益成功的一带一路，西方国家的势力也开始着手计划与中国的影响力相抗衡。美国与日本、欧洲、澳洲等曾筹组一带一路的替代方案，坚称要为全球的基础设施项目提供资金，但是由于美国本身举债度日，因此这个方案目前是雷大雨小，最后可能不了了之。随着 RCEP 七亿自贸协定的生效以及中辽铁路的开通，东南亚国家与中国之间经贸关系更加密切。美国想在东南亚国家之间见缝插针，离间中国与东南亚国家之间的关系，难度越来越大。因为美国只靠一张嘴巴，中国提供了实质的利益。面对俄罗斯要求北约永远不让乌克兰加入，美国及北约分别以书面回复俄罗斯。俄罗斯的外长警告，如果西方国家不能对俄方提出的安全保证做出建设性的回应，俄罗斯将采取必要的措施。由于乌克兰危机日益升高，美国预估二月中旬俄罗斯会动武，因此于23日下令驻乌克兰基辅大使馆人员的家属离境，非必要人员也可以自愿撤离，并呼吁当地美国人离开，英国跟进。美国及北约成员国分批向乌克兰提供武器，派遣少数的军事人员协助乌克兰军队的训练，因此推测美国及北约成员国只想打代理人的战争。乌克兰的危机与台海的危机会不会有联动性？最近各大媒体都在热烈的讨论。普丁与习近平见面超过35次，中俄领导人之间的相互了解应该远高于一般的常人以及媒体。普丁认为中国想统一台湾不需要动用武力，李显龙也对媒体表示中国不会对台湾动武。乌克兰的危机会不会衍生成台海危机？我们从经济数字上来看，世界银行、国际货币基金组织对大陆 GDP 的增速预测则是 7.9 到 8.2 之间，实际的增长速度是 8.1， 折合美元为 17.7 兆美元。如果进一步分析，2021年美国的经济增量为2兆美元，中国的增量为3兆美元。中国 GDP 与美国的比例从2020年的 70.5% 提高至2021年的 77.3%， 前年的贸易额突破6兆美元，贸易顺差6467亿美元，远高于台湾积攒数十年引以为傲的外汇存底5483亿美元。此外，前年实际使用外资折合美元为1838亿美元。亮丽的经济数字呼应了普丁以及李显龙的看法。因此，稳定的国际和平环境对中国有利。美国想阻挠中国的崛起，必须在中国的问题或中国的周边制造事端，见缝插针。这个就是美国呼朋引伴在南海频繁军演，甚至将军舰开到中国的岛礁12海里内，引发争端，迫害南海的稳定。中国必须百般的忍耐，以免上当。